看一下费城人跟我的98洋基。哦，这么快要收到了哦！今天这么多人，老板娘已经睡了，声音很小声哦。那你就麦克风大声一点啊。看一下那特哦，七等哦，欧索啊，推土机取。马丁内斯，然后白人选这个发型看起来怎么有一点点宗教的感觉？哦，被坑被泡了吗？哎呦，接到了，不错啦。对，我是用广角式俱乐部 ，yes。哎，我觉得实况看起来的画质很好哎。各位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那个我的 OBS 转播起来的画质很漂亮。该我，让我来扛一发吧。拍谁啦？手举手打洗手球，全垒打啦！这就是实力。秋啊，我今天好秋、哦。先偷开啦，不要跟大家讲。不过这个 VOD 应该会把它上传，然后呢又要被泡了。哎，基特来一个，哎呦呦呦呦呦呦呦！拜托，两球全垒打！哎，我好歹我是打28发全垒打，是不是？明天会开啊，明天一定要开啊！哎，现在改版，我觉得这次改版改蛮多的。算是觉得可以接受啦，因为其实哦，我觉得一次改太多，可能 bug 也蛮多的。所以他今天改07，然后呢，职员，然后又什么全垒打那个，然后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。吃土，基本卡的水手二嘞，布恩这个有特殊姿势之后会出。GG。
上班上班，看一下我强势投球。克利夫利，先三振他一下。哎呦，小葛瑞飞，这要小心一点。啊！被他抓到了。哎呦！啊，出去了，糟糕，错赛，跳！啊！完全打脸。他抓到了啦，内角 S 区。等一下，等一下再轰回来。被打脸，做人哦，对不对？不要太浮夸。一讲完哟，哎，靠，这短打短的漂亮哦，那是按到了吧？来来来，哦，顺九哦，顺九哦，注意哦。猜对方位啦，他是投内角，但是我想要推那个拉高拉太快。看，恢复正常了啊！可恶啦，被打脸了。好啦，我认真啦，好不好？各位，让你看看认真的男人啦，好不好？这个打席啦，我们看一下啦。这打戏，打得比较深远。这个奥斯华奥斯华的升级潜力是特殊知识，所以升到七等会出现 一台那个托拉古。感觉对面这两位朋友好像连游戏昵称都没有改，完全应该是一个小资玩家新手。如果九九核心金到时候，哇塞，被杠了，哦，压满的这个声卡球呢，被杠了，哦。会打呢，这个会打哦，错呢，哎、欸，认真面对了。你们觉得这场谁会赢？
出来！哇，糟糕，逆九，逆九。这球是道具。看来我必须要一个来一个强制压制。哎呦，他们四支安打得五分呢。哇，吼吼，够推打呢。哎，这个不住哦，不住哦，还要小心一点哦。哎呦，又被他刚出去了。你看，你看，结果是最，你看史上最远的一垒安打。要小心一点。啊！没有 Q 到啊！嘿。Sorry， 还想打洞。我跟你讲哦，我觉得这个时候有没有你对到这种超大枪的，我跟你说，直接换的，不要犹豫啦。真的啊，不要犹豫啊。哎呦，打得到速球了。哎，各位看一下天气哦，看一下天气哦，嘿嘿，反击哦，反击的哦，我靠腰嘞！这球有没有？是不是？硬拉，直接拉到他的最深处。其实这球应该要出去才对。我整个 timing 是非常好，看一下拿铁了，塞塞塞，好了，来了哦，来，刚发两分炮，一切从头开始，赫福来，捞到了有没有？哎呀呀呀呀，这就滑球哎，我 A 拉竟然没有出去。要小心这个季俊，嘿嘿，你在瞎挥吗你？这个要注意了，七等五完美。李维拉哦，如果能够再多一个球种的话哦，啊，
又被他猜到了，而且他打得不错，推出去，七七啦。差三分，来，哦吼，反击反击，碎了碎了，哎，球嘞球嘞球嘞，啊，射在最远最角落。碎碎碎，该我啦，这份打点我来，让哥来处理。哇，我挥太快了，但是这个打点是有。今天偷开台啦，因为昨天不是买满额。今天送那个东西来啊，每次抽开台都有好运气。有种你就再丢一样的，没有了。啊！被挡到了。哇，变成逆九。哦，顺九，碎碎碎碎碎碎哦，机会来了哈，机会不等人哈，稍纵即逝，让我来轰他两发。这个 timing 不错呢，结果竟然那么短，哇！而且我还是顺着风向，碎碎碎，哦呦，这球漂亮！轰出去讲话就大声啦，一切从头开始 ，two round home plan 送啦，舒服。没有什么，就是靠卡片。哦，这张漂亮漂亮漂亮，再来一个两分炮，
哇靠，他哈我的拼三垒，打到那个地方一定要三垒。该我了哈，来该我喽。那这样子点放的用意是什么？这又其实推出去的感觉不错，但是就是 A 呀、啊、，A 推出去不够高。哦，这场比赛在红袜场竟然都是大顺风，不可思议，不可思议！哇，这球他打得漂亮了，压满的小鸡滑球，打得漂亮，没有关系，你来我来，继续好不好？七局还有机会，没有关系哈。所以收下，来哟、哦，来哟、哦、来哟、哦、来马来宝，林州嘛跟你比啊，有没有刚到墙上了啦？刚到墙上了啦！飞飞，来来来来来来，这两分爆出去哈，这 Kimochi 就舒服。有没有？先八先八先八，好够！他在干嘛？所以。逆转了，逆转！来，跟你讲，你敌不动我，敌不动我不动，敌动我怎么样，我就动，对不对？换这个巨炮，顺便把投手换一下。干中出我！哎呀！哦，这四缝线好快！来啊，你球会变弱喽！来啊！啊！没有忍住啊！水啦，水啦。
所以啦，啊，这球被抓到了。哦，碎碎碎！哦，是个神跑嘞，还可以回来，真棒！拿铁棒棒，拿铁棒！来，再来啊！有种你就在中出啊，有种在中出啊！哇，放中光打，打鸟！嘿嘿，错了 ，PSH， 对面其实不弱，对面是卡弱，哎、欸，其实卡也还好，但是其实对面真的我觉得不弱，还会看风向推拉打，真的蛮强的，我觉得。好了，各位，你看哦，这时候哦，我们要来个反其道而行。哇，一讲完就被打安打。有种你换啊！哇，抓塞抓塞，又被他猜到了，干，我怎么那么好猜啊？两球就下班。看来我的配球哈、哦、出了一点问题。哎，阳光呢？阳光，阳光在日本呢。阳光，为什么你可以上退曲啊？日本你是用手机上吗 ？WiFi 手机是不是？喂，哎、欸、哎、欸，你看我的团友在那个团评打那个什么话，说我在雷拿铁，问一下拿铁好不好？我今天是我 carry 他呢，请你看一下前面两分，没有看到鸽子打击吗 ？OK， 哇，你看又被推到拿铁 GG 了，哇，追平呢，9-9。哦，刺激哦！哎，刺激耶！9-9，十二支安打对十二支安打。嗯，其实我蛮欣赏这种，我不知道他是不是新手了，但是我觉得不错，因为感觉没有什么名哈，那个昵称也没看过出来打个比赛，但是哎，感觉。打洞啊什么？哎、欸，抓三垒干嘛、啊？这球就稳稳稳稳抓一垒就好啦。高丽菜上来。哇靠！我竟然猜到，还锁框推出去，干这个一批很强哎、欸，太扯啦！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他真的不弱啦，我跟你讲，他会到嘞、欸。哎、欸，没有。糟糕糟糕，我现在要怎么换？哎、欸，一人出局，一三垒有人，下一棒是星星卡。糟糕糟糕，我觉得要换强一点的啦，把星星卡换上来了。投手 F 安全上垒，前进的很棒。抓到了哈。
靠塞！哇，10-9，落后一分。看，温州骂保送，抓双杀啦，跟他拼了，跟他拼了，跟他拼了。哎，威廉斯，推进对到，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，先解决一个人，接下来这个要小心一点。红起风，所以碎啦，碎啦，碎啦，就是这样子啦，来啦，还没结束哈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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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哎呀，手贱没忍住。哇碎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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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碎，追平了齁，10-10，嘿嘿，还有得玩哦，还有得玩哦。在中出啊，哎呀，这球其实应该推，又应该要推。二话不说，直接塞。进了他的最深处啊，差不多要换了，没有球威了，是不是？换一下，换谁？关门呐、啊，门多萨有没有？门多萨，门多萨有没有？听声音很猛，门多萨，萨萨萨。变速球，哎、欸、嘿嘿嘿，奏效奏效奏效 ，yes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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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， 哎、欸、，Ken Griffey Jr. 会不会被他刚？你们觉得会不会被他刚出去？头闪一点。下一棒是索利安诺，不能保送他，为什么？你不能够把那个叫做什么，你知道吗？那个叫做，我觉得他们不太会打变速球，我换上这个左投的变速球，好不好？
被干了，竟然被猜到了，被猜到了，厉害啊，厉害！三坏球没有好球，他竟然说谎，哇！索利安诺这样子也可以轰，没有关系，各位，还有九局下半，还有九局下半。还有，但是我是九局下半，我必须要先把这解决掉啊。成 burger 力量最上，糟糕了。来啦，看我一下，沉着稳静一下，看我一下来。所以他在急的哈。OK， 投开一点，然后现在换投手。但是你一定要换一个什么投手嘞？张伯伦，跟他拼了啦，好不好？我觉得来个紫砂球。Yes， Yes。速差有没有？他虽然差猜到了，但是他没有打好。好，九局下半来，哦，天气风向没有变，还有干 Kira 上，拿铁加油，拿铁加油，12-11耶，看一下那个分数哦，哎呀，来了，该我了。球位变弱了。哎呀，我对到了！看我这球对得很漂亮啊，可是整个直球啊。拿铁加油，拿铁加油！再来一发啦！阿布瑞尔是他最擅长的，阿布瑞尔。满球数两好两坏，有了有了，哇！碎碎碎，但是这球没有出去，射在墙上啊！两人出去，看我了，看我了。真的是看我了，看我了啦！来啦，温菲尔德啦，来啦！啊！丢丢康丢康，哈哈丢康！丢康丢康丢康，12-12啊，12-12啊！各位看一下，安打一样，12-12，十局上半，妈的，太扯了啦！可是坦白讲，我现在不知道怎么投诶、欸，我有点岔气诶。Yes, yes, yes， 嘿嘿，他没有打好啦。我、哦、看又雨天的，天气又对到了。我剩两次，我剩两次而已。
谨慎呐、啊。哎、欸，哇，有，挡到，哎呦，这个白乐不好惹，要不要换投手？十局上半 ，yes， 没有挥到了哈，哎、欸。换了啦，再吊他一球，哇塞，蛮会忍的呢，来，只剩下这个了啦，雨天，谁能体谅我的雨天？等一下是我的纸卡打击，来了，英州骂赶紧补。碎啦！外角卡特球 ！Yes！ 呼！来哦！哼哼！十局下半，12-12，安打数16-16之，我把拿铁 carry 进了延长十局下半，然后拿铁来一个再见轰。我们就赢得这场胜利了，非常艰辛，这场一定要收录在我的 VOD 里面。哎呀，来哟、哦，有种你就投外脚下，有了啊！二连打 ，two base， 拿铁靠你哦 ，was。他可能会，哦，这个声卡球投得很具有吸引力啊！这个点要学起来，等一下就投他这边。哇，拿铁！难道一定要割吗？一定要割带你吗？啊，有真敢投呢！哇，没有跟到，哦，好嘎仔哦，中外野还有守住，11局下半，哎、欸，嘿嘿，稳住了。他其实是用打者二，我剩一次暂停而已，糟糕。低一点。坏球，主审，你有没有眼睛呐、啊？碎，两好球了哈！哎呦，没有被骗哎、欸，怎么办？我真的觉得他们真的不弱了。Yes， 他刚刚还在缩框，你知道啦？哎、欸，顺九啊，这不赢不行啦，对不对？碎啦，杠啦，直接打在什么？射在墙上干什么？来哦，再见啊！
怎么打这么近呐、啊？哎、欸，这球推出去怎么打这么近呐、啊？哎、欸，这一点不符合生活的、欸。打铁，看你的，看你的啊！没有，没有。打铁回来，又是我，又是我，又是我了，靠腰了。有种，有种就再投一次。没种。来了来了来了！变速球，你想骗我？你当哥是啊？第一次打比赛是不是？呀、yeah! ！送啦！最后不好意思啦，哥的菩萨打还是英雄啦。13-12，再见安打，哇、哦、吼！完全是我在 carry 啊！完全打局战了，这场一定要把它就是收录在 VOD。哎、欸，今天很开心哎、欸，我乱。休息啦，刚刚这场太累了，很辛苦这场，但是还是艰辛的赢下来了。坦白讲，刚刚这个对手哦，我觉得他非常的不错，就是他们也是很坚持，我们也是很坚持，但是最后不好意思，英雄还是知名实况主、啊。啊，臭屁一下、啊，对不对？哎，但是你看，没办法，再见安打就是可以臭屁。来，先开个挖币满载箱，看可不可以开到100万，好不好？哎，50万，不错，个十百千万十万50万，算是第二奖。carry 是什么意思 ？carry 就是我带拿铁啊，我刚带拿铁进甲子园，你知道吗？我 carry 他。来来，开一个白银宝箱，我有预感会开到紫卡。